在日本第一次做花椒，日本人觉得如何？还有葱姜，没有葱，只有姜，冰块有，一滴油都不能在上面。那这支花椒就会融掉的啦。OK， 把花椒放在一个碟子上。我这个花椒好像很屁，实验品，下回买好一点的，放在锅里面，15分钟。怎么缩水了呢？缩了水没关系的。没关系的啊。马上把它放在这个冰水里面冷却它。OK。把这个盒子放在冰箱里面12个小时。OK， 要明天见，要12个小时啦。看一下现在是什么状态。他说再蒸20分钟，好，继续泡冰水，要泡12个小时，泡24小时以后。那个建宁公主说还要再泡12个小时，好麻烦这个东西。再蒸20分钟，再放到这个冰水后头。OK， 花椒放进去，红枣、枸杞、牛牛，没有放糖。蒸30分钟，花椒蒸了。我还没有吃过这个，啥子口感？好软嫩，有个奶香，但是感觉有点腥。好吃好吃。犀牛扒，可以，这个好吃，广东人真会享受。啊，味道好极了。红枣犀牛扒，有劲，好养生哟。这个是什么？猪耳朵？不是猪耳朵，这是猪耳朵。你没有吃过？这什么东西？这是花椒。花椒是什么？你没有吃过的。这是什么东西吗？鱼的泡鱼。泡是什么？你给我讲一下。我不知道这是鱼叫什么。讲解一下。就是鱼剖开嘛，里面有一个充气的那个泡泡。没有这个东西你不知道吗？有没有自己剖过鱼？人的哪一个？我不知道是人的哪一个部位。这个字儿。我不知道味道怎么样哈，第一次做，但是看着还可以哈，对你的皮肤好。collagen，胶原蛋白呀。好香呀！我的天啊！怎么样？好吃吗？真的好吃吗？真的吗？越嚼越有味道。还可以，不腥哎。这个时候好腥啊！一个屋子里都是那个鱼的那个味道。我放在这火锅料在后头，满满的胶原蛋白。哇！不知道是不是这样做的？炒一下，炒什么？麻姐姐。对，尝一下。哇，好浓呀！我的天哪！在国内买了一个这个气锅呢，结果到的时候锅盖碎了，商家就说的重新给我免费补一个，我还挺开心的。结果等到半天，他给我补了一个锅发错了，大小不一样。我说你给我发错了，我这个也没有办法给你寄回去。他说不用，免费送给你，但是这个锅只有一个，这个根本就没办法用。表扬一下这个店家，服务态度还挺好。然后我说那我这个锅该怎么办呀？仓库发错了，他说马上又给我补发，他速度之快，这个多新奇哇！我就收到了这个盖盖。我太生气了！干嘛嘛？就是故宫的这个抢票系统嘛，春景是用那个日本的网络登录嘛，就抢到了。可能是用那个 WeChat 的人比较多吧。但是最气的就是这个护照要写国籍，它是日本国籍就有那个选择，根本就没有中国这个国籍选择。就意思是你中国人的话，你只能在那个WeChat里面。外国人单独开放了通道，好不容易来中国一趟，害怕外国人抢不到。但是你用外国的那个网页抢的话，就中国，反正你是中国护照，你就不行。我生气了。那你一个人去，我就登录不了。我是外国人。那你一个人去，你一个人去。我看到了那个中国的那些悠久的历史。那你一个人去呀。然后我回来日本以后，可以把这个我的经验，可以告诉所有人。那你一个人去呀。可以。我不去了，可以弘扬。我飞机票退了，我不去了。我去。